Hello，大家好，我是胡先。上期视频我们理清楚了 LTX2的模型、提示词增强。那本期视频我们接着先了解3个采样器的构造，之后呢还会聊到2段采样的利弊、多帧引导、视频转汇和音效同步。不仅仅是数字人的语音对口型，而且是音效同步，一定要看到最后。那么话不多说，我们回到3段采样器的差异上面来。可以先对比 K 采样器啊，这个如果之前就接触 ConfUI 的，应该都知道，这个 K 采样器的话呢，左边这一堆的输入就包括模型、正面条件、负面条件、latent， 对吧？那么这里的话呢，做了一个组合之后，拉出来的 CFG 这里呢就有模型、正面条件和负面条件，还有 CFG 这个选项啊，还有这个数值都在这儿。然后呢，采样器对应的就是这个采样器，然后调度器在这儿没有，降噪这里没有。对吧 ？latent 的输出它有2个，一个是 latent， 一个是降噪 latent， 这是有区别的。如果我们降噪没有完成，使用 latent 输出的话呢，它就会是那个没有完成降噪的。然后如果你是已经完成降噪了，对吧？然后你想输出一个完全噪声没有了的，那就在下面做一个降噪 latent 的一个输出。所以这2个还是有点小小的差异啊。下面是一个降噪的输出，上面是一个未降噪的输出。这个其实啊，它就是把 K 采样器把它拆掉了。刚才大家就看到了，它左边这一些对应的东西啊，就是没有调度器，是吧？我们调度器正常的，如果我们不使用这个 Distill 的模型，如果我们使用的是它的正常版本啊，就是这里没有 Distill 的这个版本，然后或者是在这个 Checkpoint 这里，对吧？使用的是 DEV， 但没有不带 Distill 的这个版本，有非蒸馏版本的话呢，那么这个时候我们是不能用这个 Sigma 的，我们用的是下面这个调度器 Sigma。然后因为这呢有步数，然后有什么最大位移之类的，这个是专门对 LTX 进行设计的这样的一个调度器。这个调度器它其实就是根据步数，根据这些偏移，然后根据这一些latent， 对吧？这些输入，最终形成 Sigma 值啊。所以呢，你像这里的话也是一样的，这个调度器的这个降噪这2个结合，包括这个步数，这些结合之后，最终也是输出一个 Sigma 值。在 K 采样器内部去进行运转，只不过的话呢，现在它就拆开了，你看得见它组合在一起你看不见而已那所以这个是关于它。那么为什么有这个 Sigma 呢？我们拉开了上期视频应该有讲过，这里其实我们可以看出来它是8步，一开始是1，对吧？然后每一级逐级降低之后，最终变成0，它就通过了8个间隙，它有8个间隔，所以是8步。所以我们又说这个 Distill 这个蒸馏的模型是8步模型有的时候也可以叫8步模型就因为它是在走8步的，好吧？如果你想要用8步的话，那就用这个 Sigma 值，然后如果你是用非8步的，用20步的，那就用这个 Sigma 值拉过来就行。那有人问，那基本的调度器能不能用呢？其实也可以的。你在这搜索调度器，你可以找到一个基本调度器，看看在这，那就可以用之前就是大家比较熟悉的一些 Simple 然后 Kara 这些 Normal 这些对应的这个调度器都在这里。那我们可以看到，它对应的其实也是输出一个 Sigma 值那效果上来说的话呢，反正 KJ 之前有一个工作流是用 Simple 问题好像也不大。普通用户的话，如果你不是去做一些探索的话，那么在这其实用官方的就是比较稳妥的这样的一个方式所以更稳妥的就直接巴波罗了，对应的是8步的 Sigma， 好吧？好，然后过来就是这个放大的话呢，我们就看到它唯一区别就在这儿，它是一个3步的3步的放大，所以呢我们就是3步，而且呢大家有可以看到它是从 0.9 开始的这也是为了让它保持跟原来是大致相同的这样一个特点所以的话呢，这个 Sigma 值就在这儿。那么这个 LTX 这个官方插件自带这个采样器又有什么差异呢？左边这一列全部拉出来之后，你会发现有些东西完全是一样的 ，model 接 model，V1 接 V1，noise 接的就是这个随机噪波 noise 然后 sample 就是采样器的意思sample 就接 sample，sigma 那就接 sigma， 对吧？然后 Gura 这个是引导器，那就接引导器，然后 latent 接 latent， 对不对？然后下面的话呢，这些比较神奇了，这1、2、3、4、5个都是 option， 也就是它是可选的不一定要输入。option 的话呢，第一个 option 呢是这个图像的牵引你可以，如果你是图生视频，那很显然是接它
那它下面还有一个很有意思的地方，在这儿叫 Option Conda Index， 这里呢是可以输入一堆数组的啊，比如说这样子。这个的话呢，就是如果你接的是3张图片的 bunch， 0就是第一帧去参考你第一张图片啊，50就是在第49帧参考你的第2张图片，60就是在第59帧参考你的第3张图片。听清楚了吧？听清楚的弹幕上扣个1，好吧？好，那这个的话呢，就是这个作用啊，所以这个模型本身就可以多帧参考。你看看，One 2.2发展到了去年12月的时候才出现多帧参考，现在这个 LTX 上来就多帧参考啊，还是很厉害的。这个节点最大的作用呢，都不在这啊，就这个其实官方都可以替代啊。待会儿的话呢，我们可以看开展那个节点就知道了。然后我们需要用到它的时候啊，更多就是处理一些已有视频的放大，或者是一些细节添加。这个时候呢，就可以用它。因为啊，它有2个构造，这个呢叫做时间上的分块啊。如果按照这个设置的话呢，就是80帧为一块进行一个分块的处理，然后呢，它又会有24的重叠块，就前面第一次处理完了之后，会有24帧的重叠，然后再去进行处理。这样的话呢，就会起到一个每一次处理的时候节省显存的这样的一个作用。然后下面的话呢，还有一个是横的块。竖的块和它的这个叫做重叠像素。比如说，如果我在这输入的是22的话呢，那就其实就是把我这个视频呢分成2×2的4块，每一个块和块之间呢，它会有1个像素的重叠，那就把这个视频的话呢去分块进行一个采样。所以呢，它的最主要作用就是分块采样的作用。但是呢，它可能不太适合用于首次生成。第一个呢，就是因为8G 其实就已经可以用了。所以你首次生成的时候没有必要再去做分块。我可以在这搜一下 LTX， 在这有一个 V2V， 就真的在 V2V 的时候我们可以用到这个啊，就是因为你输入的这个视频本身可能就是一个 720P 的，那你想要把它去做一个放大，对吧？放大成一个1664，那这样的话呢，我们就需要去对这个视频进行分块的处理啊。那么这样的话呢，起到一个放大的作用。需要特别注意的是，它最后出来的这个 latent 需要用到的是 LTX 自带的这个 latent 处理啊，所以的话呢，这个是它的主要作用。讲到这呢，我们就顺便讲一下这个放大工作流。放大工作流的使用当中，上传了你的需要放大的视频之后啊，最好有一个你的手帧先做了处理啊，就你的手帧先完成了处理，然后的话呢，有一个手帧的接入，这样的效果才是最好的。那这个的话呢是关于放大。再回来啊，那这样的话呢，采样基本上几个结构我们就都有了。那么有了这些之后的话呢，我们再通过这几个空 latent，我们一看应该都明白啊。上面这个是视频的空 latent， 下面是音频的空 latent， 对吧？然后呢，这2个有了它们之后呢，我们一个文声视频的工作流，基本上我们就可以手搓出来了。就以开甲的为例吧，然后开甲流比较复杂一些。首先的话呢，就是模型，对吧？然后模型连模型 ，clip 连 clip， 然后呢，下面是正面条件接正面条件，负面条件接负面条件。好，然后呢 ，latent 对吧？这个 latent 接的是 video latent， 然后这个 latent 接的是 audio latent， 然后接下来几个 VAE 接一下。好，把解码拉下来，好吧？那就这样吧。然后当然 VAE 啊，接解码的 VAE。对吧？然后下面这个 VAE 接下面这个 VAE， 然后的话这边有2个 latent， 对吧？这个接 latent，audio latent 接 latent。那最后的话呢，有一个存储的节点就可以。一般来说，我会喜欢用 video combine 啊，就是视频的组合，然后图像接过来，音频接过来，然后这里我们改一下名字啊，比如说我想命名为 LTX2， 然后 format 这里格式选择的是 MP4 的格式。然后下面呢是原数据的储存，还有就是视频的储存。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看到一个简单的文声视频就出来了，只是有一些数字我们需要去做一些固定，比如说这里边对吧？通过一个图像来去告诉他想要的尺寸、长宽高是什么。那当然我们也可以不要这个啊，那我们可以通过 KJNote 里边自带的一些整数啊，so int 就可以出现一个整数。那这个整数的话呢，我们可以设定为这是宽，对吧？那就把宽度绑定到这儿来，按住 Shift 键拉下来就可以了。
然后再来一个 int， 那这里的话呢可能是高，对吧？然后把它拉到这儿来，这是高。好，接下来这个批量处理，这个是长度啊，长度就真数的意思，那我们就可以也是一个整数，对吧？所以也是 int 的话呢下来啊，那就是一个长度啊，或者叫真数，然后按住 Shift 把它拉下来。好，最后还有个帧率，帧率的话呢就比较纠结了啊。这里的帧率一个是 int， 这里啊就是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audio latent 这里的帧率它是一个 int 值，所以呢在这设置25啊，它是一个整数。但是啊拉上来之后我们可以看到 LTX 条件这里的帧率呢它带小数点的，它的这个呢叫浮点数，它这个东西叫浮点数，叫 so followed 啊，就这个节点。那所以的话呢就是这么接。所以官方里边啊，我们看到的很多的就是把这两个数呢会把它分开啊，浮点数一个浮点数的节点，一个是这个整数的节点，然后分别的话呢其实都叫帧率，分别都叫帧率啊。然后这个帧率的话，包括到后面啊 video combine 这里呢，这个帧率呢也是一个浮点数，是个浮点数啊。我们把浮点数拉过去，对吧？它带小数的，因为帧率是可以带小数的，好吧？并不知道为什么这个 audio 的话呢，这里定义了是一个整数啊，所以呢，如果你要改帧率的话呢，记得两个都要修改啊，因为我们蛮多工作流是这样子的，这里啊两个都是一样的，就这两个一定要保持一致啊，不然的话呢就会出问题啊。好，然后纹身视频的工作流就已经出来了啊，不是没有接放大吗？是可以不接放大的呀，它是可以不接放大的。那大家可以看一下啊，我在 FB8 这里试过一次。就没有经过放大之后，通过这个直出，其实显存需求是降低了的，但内存需求是提高，然后同时的话呢，总时间是拉长了啊，总时间是拉长了。质量上来说的话呢，大家可以自行对比，好吧？我们可以看一下下面的视频，我们可以自行对比一下。你知道 LTC2 出来了吗？我知道，这对万象是一个打击。你知道 LTC2 出来了吗？我知道，这对万象是一个打击。对，你就喜欢哪一个？理论上来说，如果一开始让它的这个模型发挥的空间越大，它应该是会更好一些的啊。就它这种二段式的放大跟这个 V to V 的放大还不一样，因为 V to V 的放大的话呢，这个提示词没有了，对不对？这个提示词没有了。但是呢，我们如果通过这种二段式的放大，提示词还是在的。那所以呢，如果你想要去进行二段式的放大的话呢，我可以把这一段先拉下来啊。我需要什么呢？我就需要这个 LTX 裁剪指导啊，其实就是保留前面的这个正面条件和负面条件，把这些要素啊都拿到之后的话呢，我对它的视频部分进行一个浅空间的放大。然后呢，只是把视频的部分接到这个 Spiritor 这里来啊，就是把这个浅空间接到这儿，这是裁剪指导啊，就是相当于是你可以理解成它把正面条件和负面条件再重新注入到这个浅空间里边，跟它们进行一个联系。然后的话呢，这个浅空间再放到这个放大当中去，之后的话呢，放大模型就接我们前面提到的这个放大模型啊，把这个接过来。然后当然 VAE 还是接 VAE， 记得这是视频，所以的话呢，接的是视频的 VAE。OK，audio 的 latent 就接下面这里 audio latent 把它合并，然后再输入到自定义采样器当中。这样的话呢，经过它的采样之后，这个 K 采样器把它搬回来啊，这个我们就不要了，好吧？然后的话呢，输入进来了之后的话呢，我们后面就再接它的解码和保存就可以了啊。我们把解码和保存这里可以复制一份 ，Ctrl 加 C。然后在这摁住 Ctrl 加 Shift 再加 V， 它就可以把一些连线呢把它带上，就进行粘贴。然后 latent 啊，这个时候就接降噪后的 latent 啊，然后降噪后的 latent 不对啊，接错了。你们可以看到这里是接降噪后的 latent 对吧？然后 video latent 接的是上面 video 的部分，audio 就接 audio 啊。那这样的话呢，这个视频最后放大的视频就会在后面去进行输出，那我们整个纹身视频的工作流就搭完了。好吧，所以很简单，对不对？很简单啊。所以这个，当我们了解整个模块之后的话呢，我们搭流其实就是
其实就很简单的一个事儿。那么中间你需要怎么改，你们就自己去改。你突然说啊，我不想用蒸馏了，我想用原版的哦，我这选的是原版啊，对不起。然后如果你说这个我不想用蒸馏了，我要用原版的，那这样的话呢，你就可以去把这个调度器再重新接回去。那前面就是一个原版啊，后面的话呢就是当然后面一般我们是用蒸馏啊。哦，我上面忘记接了啊，正面条件接正面条件，对吧？负面条件接负面条件，因为放大一般来说都要接它的蒸馏，所以我把这个蒸馏模型的话呢，对这个蒸馏版，对吧？然后如果我接的是蒸馏的话呢，就不需要再接蒸馏 LoRa 啊。So LTX 啊，我在后面可以接一个这个 detail 的 LoRa 啊，去增加它的细节。既然放大，对吧？那就增加它的细节就 OK。好，然后这样的话基本上就搞定了，然后再把它补回去，一个蒸馏版的工作流就搭建好了。那如果你搭完了之后觉得这边模型还是太复杂了，我想用回官方的，因为效果是一样的，那这样的话呢，我们怎么办呢？就还是挪回去就行啊，像刚才操作一样，按住 Shift 按这个拉线把它拉回来，对吧？按住 Shift 把 VA1 拉回来，按住 Shift 把 Clip 拉回来，按住 Shift 把 VA1 拉回来，官方版本它就出来了。那其实啊，你用官方版本，然后突然有一天你突然想用 GGF 也是可以的，好吧？接上就好了啊，接上就好了啊，这个都是 OK 的啊。所以明白原理之后的话呢，接下来哪个流怎么改，怎么好用，那就是你们说了算，好吧？那这个就是这里边基础工作流的搭建使用啊。当然这是文声，那图声怎么办呢？官方的图声呢用的是这个 latent 处理，那就 LTXV IMG to Video in Place 啊，这个节点的话呢是可以处理一张图片的输入啊。那么看这个节点，对吧？请问，对吧？前后接什么啊？3秒钟，大家思考一下啊。当然 VA1 当然就是接 VA1，对不对 ？VA1 接 VA1，那当然是视频的 VA1 啊。然后 Image 接的是图像，那就是 Load Image， 在这加载一张图片，把它加载进来就可以了。原则上应该是这样的。但是的话呢，为了统一这个长宽高啊，有的时候的话呢，我们需要 resize 一下啊，我们可以用这个重新设置图片的大小，来去把这个图片啊重新进行一个放大缩小。那这样的话呢，我们就可以把你的设置宽和高把它连到这儿，对吧？刚才宽高忘记了啊，12，对吧？我这么连的话呢，就是这个前面是 480p 的视频，然后后面放大之后呢，会变成 960p 的视频。然后如果你想要是 720p 的视频最后输出的话呢，那就720除以2，对吧？360、640啊，那这样的话呢，输出的就是720p。然后 latent， 对吧？这个当然接的是前面的 latent 啊，所以呢，这里的 latent 其实接的是一个空 latent， 把它接进来。然后的话，这个 latent 再接到 video latent 上面去，那这样的话呢，我们的手帧的这样的一个牵引就出来了，那就从文声视频变成了图声视频。OK， 好，那当然长度自己定义啊，这个是比如说你要5秒钟，那就121啊，记得一定是单数，好吧？开闸这个的话呢，它其实也会起到这个 image 的作用啊，所以的话呢，我基本上已经帮大家换成了开闸的了啊，就没有用这个了。这个它有一个问题，就是最后放大的时候，会把这个 latent 的话呢，串接在它原来的话呢，应该是把这个 latent 串在这儿，这边的线有点乱，对吧？大家看中间就好了啊。它本来的话呢，会把这个 latent 啊从这儿接到这儿，然后的话再串到这个 video latent 里面来，把它这样串起来。这个的话呢，这么接的话，它特别容易在后面放大的时候炸显存，所以呢，我一般后面就不接。之后呢，换成开闸这个呢，就是都能接啊，就基本上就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上面呢还有2个条件，所以呢，我们先把这个正面条件这里从这儿拉到这儿来，然后负面条件也一样，把它拉过来，然后这个 latent 的话呢，是输出到这个 video latent 的啊，就这样的一个串接关系。所以我们再把正面条件接到开闸这个正面条件，负面条件接到开闸的负面条件。然后当然 VA1 的话呢，我们就也是啊，做 VA1 接 VA1， 然后 Image 接 Image1， 然后空 latent 接 latent， 这样的话呢，这个节点就空出来了，我们就把它删掉。所以我们就把开闸的这个节点呢，把它给接进来。那这个时候，如果我们只要把这个图像设为1，
它就有个首帧，就是一个图生视频。那如果你想要做首尾帧，那就点到2，下面就再接一个图像就行。那我们可以把这2个节点呢都 Ctrl 加 C，Ctrl 加 V， 然后再把这个 image 把它给接进来。因为尾帧的话呢，我们不能看前面有多少帧，然后呢，比如说这里121，你在这输入121，它是会报错的，因为它是尾帧。尾帧的话呢，我们就用-1来表示，这样的话呢，它才能够去做正常的一个运行。那这个是首尾帧，那当然你也可以去做多帧，对吧？加到5，那就是5个图像，5个图像分别的话呢，在这输入你想要去做的帧数，比如说你121帧。一共是121帧，然后的话呢，每20帧有一个引导，那最后就是这样子，然后最后一个第5帧，那就是个尾帧，对吧？那么我们就可以对它做这样的一个设定当它多帧引导的时候，一定有一个尾帧不存在说多帧引导的时候没有尾帧的情况它会报错。OK 所以呢，这个是开展这个节点它的一个主要的作用，就多帧引导关键就在它了。那到这儿的话呢，我们就可以很好的理解这个图生的 LTX 这些工作流的使用了比如说我们可以在这儿对吧，找到一个图生的音视频的工作流，这里有好多大部分都可以不用调，就是这个开展的这个 notes， 如果你要把它改成首尾帧，那就改这个就可以了你就知道怎么去做修改然后的话呢，加图像也是一样的道理，好吧？好，那么这里的话呢，当然它前面有一些图像的预处理大家看一看应该就明白了这个英文也很好理解最后的话呢，就是剩下一个插件没有讲，对吧？就是这个 LTXV 的添加指导，这个呢其实就是用于我们的 ControlNet。在 LTX 里边呢，我们有这种线条控制、视频转绘，然后深度控制，还有就是 Pose 控制，这3个的话呢，其实都会用到它。我就讲视频转绘这个流吧。因为它是最完整的基本上是一个可用的流。这个流当中的话，我们可以看到这里边有一个添加指导就用在这儿。然后它也是串接了前面的正向条件和负向条件以及对应的 latent。之后呢，这个图像接的就是像这种这个呢就是 Candy 线条的图像就它其实就是把我这个视频转换成一个线条的视频去进行对应的控制。如果是做深度的话呢，它就可以转一个深度视频。那我们可以看一下深度视频是怎么样的。然后这个深度的插件和这个 Candy 的插件的话呢，都是有的应该大家都可以直接用，模型也都在里边了，已经打包好了然后如果缺少的话，如果比如说你改了模型，它可能就少了，因为我自己都不太记得到底有哪些模型了所以大家不要去改这个。如果你改了的话，那有一个办法。就是你都试一遍，还有一个办法就是你挂梯子，它会自动在 Hugging Face 上去进行下载。OK， 好，那我们可以看一下，这是深度然后 Pose 的话呢，我用的是之前这个 Steady Dancer 这个视频里边使用的一个 One to All 的 Enemy 这个版本。那它的话呢，我们只需要用这个 Pose Image 出来的这个图像就可以了剩下的是3个都不需要。当然了，如果你有参考的话呢，你也可以去参考我这个 Steady Dancer 这期视频来去使用对应的这2个插件也是挺好玩的你可以去自己去调。那它最后的话呢，就会输入到这儿来去进行处理。然后呢，我们在前面就会多串一个 Lola， 这个 Lola 呢就是 Deep 所以如果你用深度控制的话，那这里呢就选深度。可以看到这个如果你用细线，那就 Candy 这个 Control。如果是深度就 Deep Control， Pose 就 Pose Control， 好吧？然后这个是3个不同的 Control， 我们就把 Lola 接进来就可以。同样的道理把 Detail 的话呢放在了后面把 Detail 放在后面，那这样的话呢就 OK 了。大家看到这个对吧？这个是那个显存的保护这个大家知道就行。然后这个流的话呢，可以用首尾帧，这里边你如果让它说点话，它是有响应的大家可以看一下以下的2个示例。他们都在问 LTX2到底能不能行？你还不会自己判断呀？那这个就是视频转绘这个工作流它的一个使用，就基本原理都知道，你们应该都是 OK 的然后最后再讲一讲数字人这个工作流里边出来的时候，它是没有接放大主要跟你们说一下，它没有接放大，所以呢，你可以直接去到一个比较高的这样的一个尺寸，比如说你就来一个1270 1280乘以720，好吧，做一个720p 的视频。
the music playing. Come on, get on up. We're wild and we can't be tamed. And we're turning the floor into a zoo. Come on. 这里呢就是，然后还有第二个是关于音频的处理。关于音频处理，如果我们上传一段音频之后，你是可以直接把音频接进来。如果你是一个音效，那这样的话呢，接进来之后，它会随着这个音效去做一些改变。但这个作用可能不会有很完美。我们可以看一下下面这个乒乓球，可以吧？就你可以看到的话呢，这个乒乓球它哒哒哒那几个声音，它会很准的踩中。但因为它的物理不太好啊，所以可以看到这个乒乓球是还是比较飘的，它只是踩到那几个点。但有一些太难的，比如说你就给它一个音频让它跳舞，让它踩节奏，那是不行的，好吧？那太难了哈啊！像这种物件的音效，可能到时候碰撞的音效，应该是能够踩准的啊，你们可以试一试。所以这个时候的话呢，我们就直接接到 LTX ADO VA1 这个编码工具就行。那如果说想要完全的去对口型，那你也可以在这直接接到下面来。这里的话呢，就是一个把声音把人声做一个提取，所以这输出的就是纯人声的部分啊。因此这个时候呢，大家就不要用这个解码出来的 ADO latent 啊，就这个就不要去解码了，直接就把原来的音频，对吧？你看这是获取原音频，对吧？把它输入进来就 OK 啊。那这个的话呢，就是数字人的一个使用啊。我这个流比较乱啊，但就到你们那不会那么乱的。好，那么这里边哇，这个今天讲了好多工作流啊，这个 LTX 对这个基本上都讲到了啊，就是所以的话呢，要跟大家讲的是整个的结构。事实上，如果你在一边使用一边修改和调整工作流的过程当中，它不止一种的使用方式，然后随着后面会有更多大佬去做优化，那么你们就会知道这个优化的过程具体怎么样去改自己的工作流就可以去完成。你们就可以知道它的原理，好吧？好，那么这期视频我们就聊到这儿，记得给我一键3连，好吧？然后也关注一下，拜拜。